大家好，我是南希，今天带大家逛一逛昆明老街。太老了，这些有历史吧？依旧那么繁华呀。哇，这个老头，你好拽呀！伴着我曾住过的老屋，有过多少童年的往事，记着我曾走过的路。当初离开家的时候，早熟花香开满枝头。每当我孤独的时候，就想起家乡一草一木。老街，昆明老街，这里的房子都是100多年的。红枣树，随着那蹉跎的岁月，你是否依然花香如故？曾住过的老屋，这边是文庙，有过多少童年的往事，记着我曾走过的路。当初离开家的时候，早熟花香开满枝头。昆明老屋，每当我孤独的时候，就想起家乡一草一木。再拍一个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吧。喜欢我的视频，点赞、关注、评论、转发，谢谢大家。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。抖音。